老婆还没来，我先把鸡蛋吃了。平常老欺负我，这次自娱自他。再上点芥末，让他也尝尝这个滋味。整理一下，可不能被发现了。老婆，吃饭呢？嗯，来了。看你一会儿怎么吃小火锅。还有心情吃手剥笋呢？一会儿看你怎么吃小火锅。他咋还不吃我准备的这碗小火锅呢？不会是我做的被发现了吧？老王，你是不是不够吃呀？一直盯着我这个看。来来，你把我这个也吃了吧。我够吃，我都吃饱了。哎呀，你吃了吧，我喜欢吃番茄味的，我嫌这个太辣。你都吃了吧啊？你跟我还客气啥？快吃，吃吧啊！我都吃饱了呀。哎呀，你吃了吧，我再煮包番茄味的吃。你这个太辣，你赶紧吃了吧。只能硬着头皮吃下去了。老公，你干嘛呢？有病吧？我牙疼，你有药吗？闭嘴！大口吃啊！我去再煮一个啊。